卷糕不就是放冰箱吗？这是我找我爸的月亮袜子，然后让这个物种放这里。保温杯放一起有什么问题吗？哎呦我的妈！难怪我找不到雨伞呢。姐姐，你说放学给我带好吃的，那带啦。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是空的？谁说的？这不是吗？咦，袋子明明是空的呀。因为我会魔法呀！哇，那你给我这样子可乐呗？这个小黑没说呀。你不是有魔法吗？变短了，当我放假偷吃零食，看看我妈的反应。星球杯，我听到星球杯的声音了。什么呀？我这个快递而已。你在偷吃薯片？那手指没了。姐姐给你纸巾。好好写作业啊！但没想到被这个学习机出卖了。你们自己照照牙齿吧。好脏啊！假期里天天偷吃，这个，通通没收。这个不可以给你。这是什么？我来看看。这是命簿。姐姐，生日送我什么礼物呀？这个。一片破树叶啊！你仔细看看。啥呀？怎么有一片命簿？怎么回事？哈哈，这是我们主播的树叶做义卖啦。送你的。哇，居然做出了我买不起的样子。这个耳环送你的。哇，好喜欢。就一边的。才不够呀，没有带色杯。当姐弟体验意念旅行，先过安检，水喝一口。小盒自己买。出发了。弟弟，我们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弟弟好玩吗？要是真的就好了。这么简单，妈妈带你们去呼伦贝尔。耶！弟弟，走吧。好的，大草原，我们来啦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期待我们接下来的旅行吧。真乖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曼曼这寒假玩的简直太 happy 了，还坑了弟弟不少红包。回到家却只知道偷懒。钢琴上面的灰积得比雪还厚啦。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劳动使我更光荣。不知不觉中，我的女儿已经长大了，幼儿园3年也养成了非常良好的生活习惯。现在寒假结束，也该收收心了。该学习的时候就应该自律呀。冰淇淋来喽！拿了个冰淇淋，趁姐弟不在，赶紧吸2口，真甜。这个头洗冰淇淋。你们也想吃吗？等一下，把米饭塞进甜筒，捏几下，冰淇淋完成。冰淇淋来喽！我一下吃掉。弟弟，干杯！我回来啦，嘿嘿。在你后面。拜拜！你爬那么高干嘛？小心小心，妈妈抱你下来。麦麦，你藏哪儿了呀？快点给我出来！诶，慢着，小伙伴们留言都说让我看看有没有脚，他们说有脚才是真的。麦麦，你手机没电了，先充一下电。妈妈你好啊！太冰了，不能吃。蒸一下也要。蒸一下，谁教你的？爸爸了。你确定你要蒸一下吗？那好吧，拿来。哎，雪糕要蒸着吃，真是闻所未闻啊！等着吧。Later。光想和你来恋，光想给你的嘴给你撕擦，你根本不配站在我的面前，你跟我比，你还差得远。天哪，现在孩子的书包里都装了些啥？上课带个痒痒挠干嘛？哈哈，这是支笔。哈，就算这是支笔，那这个玩具呢？你看这不是玩具是什么？是笔。所以这肯定不是火柴喽。聪明。
难道这也是笔？ No， 是笔袋。就你这样还想考满分？商人最有妙计。抄答案，想得美！炸鸡，耶，是炸鸡。下回可不能再这样了啊！好，巧克力，烤串，咦，烤肠哎，呦我的妈！好了没？继续往下倒。披萨，奶茶，咦，咱们还挺有默契的嘛！喝奶茶，喝奶茶。干杯！让我喝点呗。不行，我的是满满的，我要去打电话了。我把饮料倒进小杯子里，剩下的就可以喝掉啦。妈妈来了，赶紧把杯子藏好。我的饮料还是满满的，先喝一口。现在饮料到这个位置，等会儿再来喝。以为这就能难倒我吗？我把饮料喝掉，哎呀，就剩一点点了，赶紧重新做个记号，完美。妈妈过来了，一点也没少啊！我说她肯定发现不了吧？这是什么啊？给我喝点呗。没门儿，我可是做了标记的，谁也别想喝。有了，别以为这就能难倒我，我用这根大长吸管全给你喝光了。哎呀，这下喝太猛了，被发现可怎么办呀？赶紧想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大功告成。你在干嘛？啥也没干呀。小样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来量一下。好呀。没啥问题。今天我生日，肯定有惊喜。在哪儿呢？这儿吗？难道？没有，一定在锅子里。想要生日礼物吗？先知道我在说话的对不对？在哪儿嘛？准备好了吗？谢谢。老婆，感谢你为这个家的付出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我回来啦。睡着了。红包，我先替你保管。哼，嘿嘿，让我看看有多少。休想拿我的红包！你找这个吗？这么多，我得想办法得到。我只是找你玩个游戏。什么游戏？我发一个红包，你发一个红包，数到3，谁先拿到就归谁。数到几？3。妹妹，教你写作业又玩玩具啊？上小学的人了，还在玩各种奇葩文具，这不全被我给没收了。结果生气不理人了。为了缓和这脆弱的母女情，于是趁着假期带姐弟来一场非遗研学之旅。来到了瓷器之都景德镇了，妈妈，我给你送。这边有很多做陶艺的地方，而且到处都是瓷器。这些杆居然是陶瓷做的，竟然还有陶瓷花花，太好看了！我们来碰瓷啊！我也想吃。不行，已经是最后一粒了。哼，一会儿有你好看。妈妈，我给你变成爆米花吧。这怎么可能？变！哎呦，想吃那你当然要去啊。只有松的，没事儿，刚好有个红布，你们俩拿着。干嘛呀？我把玉米倒下去，别打人。你试试看。葡萄汁怎么会变色呢？来，请你喝葡萄味的汽水。我想喝粉色的汽水。邀请。变粉啦，喝吧。甜甜的好喝，不过我又想要天空的颜色。变蓝啦。怎么回事？没味道是什么？是紫甘蓝啦。难怪葡萄汁怎么会变色呢？当我把运动的东西都换成超小板，来打网球啊！给你，球拍还有球大呢。你用这个就好啦。不行，换一个吧。那打乒乓球怎么样？走，你上哪
哪儿去啊？在这儿打就行。You gotta live your life。比绿豆还小，你自己打个够吧。我去打篮球了。篮球场有点远，坐我的电瓶车去呗。妈妈，你的车呢？这不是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让你们看看我弟弟多爱告状。妈妈，姐姐偷吃果冻。你偷吃果冻啦？我4个胶带让死了。妈妈，姐姐偷吃棒棒糖。你偷吃棒棒糖啦？这是个橡皮泥。啊？妈妈，姐姐偷玩泡泡奶。这就是我给你姐的奖励。我也要。那你得问你姐。你们说要不要给他玩呢？偷偷摸摸在干嘛？妈妈，你居然吃萝卜刀？这是萝卜刀辣平糖啦。啊，我也想吃。不给。冰淇淋跟你交换。那好吧。我去给你拿勺子。不用，我有。哎呦我的妈！快脱掉！我们去找可丽啊。你又在干嘛？你那什么？哎呀，根本不好用。啊，这也能吃？当然啦，这些都是巧克力做的。太阳里放光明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又藏了什么？姐姐好无聊嘛。那带你们出去玩吧。耶！外面下雪了。哇塞，我第一次看雪。来泡温泉了，好好玩呀！雪中温泉别有一番滋味。第2天出太阳了，我来品尝一下各种各样的巧克力。什么？这是什么嘛？这个巧克力，果然是巧克力做的。老婆，老婆，为什么不到？你到啊，到啊！什么啊？香蕉给我！哎呦！我放在你家的书包里不行吗？妈妈，姐姐偷吃甜甜圈。我看看，你看啊，这个是个铅笔。妈妈，姐姐偷吃爆米花。你偷吃爆米花啦？这是支笔。你这么闲，睡觉去呀？我就知道这是爆米花。好了吗？姐姐快洗完澡出来了。快要好了。 Later。好的。弟弟，姐姐生日快乐！哇，这些都是你的礼物哟！哇，草莓熊主题好可爱呀！比今天的草莓熊打扮更可爱。啊，谢谢爸爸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好，先蜡烛吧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每一天都值得庆祝。你一口，我不吃你的。哎，这孩子，妈妈说不能吃这些，我就吃一口而已。我一口，狗一口，啊，老子一口，老几一口呀？哦，明白了，一口，胡一口，这一口，陈一口，本宫一口，奴才一口，小雨一口，就生一口，凭你一口，老衲一口。你们在干嘛呢？今天开始自己的碗自己洗。啊呀，丹青啊，你洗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等一下，谁的鞋更脏谁拖地。好吧。你的鞋好脏啊，赶快拖地去吧。是吗？有了，我把螺丝下来。那这样呢？别墅里面唱 K。妈妈，我回来啦。你不是说我得了奖就可以回公主房吗？
我有说过吗？那好吧，马上安排。刷一面粉嫩嫩的背景墙，放上鲜鲜的窗帘，梦幻的落地灯，换一张铁艺公主床。小朋友的体温偏高，容易湿热出汗，给他换一个儿童床垫。接下来见证公主变身。我好喜欢孩子长大了有自己的小想法，做妈妈的必须满足呀。当我说放暑假要带他出去玩，你这都准备了些啥呀？爸爸，我给你准备一个大大的遮阳帽啊！再戴上试试吧。还有弟弟的防走救神器，不管到哪里一眼就能看到。还有这一堆呢？哈哈，这都是你干粮啊！先吃几个辣条再说。对了，今天爸爸准备啥了？当然有啦，给。这干嘛用啊？我教你。等我把家里的东西都换成迷你版。今天我们来玩过家家吧。好啊，老板给我来盒鸡蛋。呀，这是今天的儿子嘛？这个怎么煮啊？就这个煮呗。啊？还真能煮啊！下午茶点心就是它了。好啦，吃完快收拾一下垃圾吧。哎，垃圾桶在这儿呢。这么小，塞一点就满啦。这样行了吧？这是把家里灯泡拆了吧？老粉都知道，为了防止麦麦偷喝饮料，我经常用奇葩杯子整蛊他。然而今天参加他的毕业典礼时，治汽水。好，演出开始了。3年的幼儿园时光转瞬即逝，回首惋惜，送幼儿园第一天的情景还历历在目。看着你从稚嫩懵懂到现在的自信满满，今天幼儿园毕业了，愿你带着美好的回忆，勇敢地迈向新的征程。我也想喝。不行。哎呦我的妈！是你干的？不是啊，没事，我还有一瓶。我想不行，你居然隔空喝饮料，服了吧？没理由啊！我换一个杯子，看你怎么喝。叽叽咕哩哩。奶茶呢？在我嘴里呢。教我。大家好，点心先哦。我回来啦！宝贝今天真漂亮，在干嘛呢？我去摆摊赚了钱给妈妈买礼物。爸爸已经准备好了。你们在商量啥呢？哦，节日快乐！谢谢。我的呢？好了，妈妈这个给你吧。哇，这我怎么用啊？别急，你也有小礼物哦。哇哦！哎，去哪儿啊？妈妈，我好看吗？我就是你的礼物哟。谢谢宝贝，真好看呢。谢谢爸爸妈妈。当我用真假捏捏乐整蛊妈妈。妈妈想不想来玩拿点捏捏？好啊，我都很想装了。上当了！好啦，是个消气吧？皮里剥出来的肯定是真的。既然这样，那我这个好吃的也不打算分享给你喽。哇，我可以用草莓捏捏后跟你交换吗？看起来很好捏的样子，那好吧。你又多吃零食？哈哈，这是橡皮，这才是巧克力。怎么是本子呀？我还是吃薯片吧。这是个夹子啊？那这是什么？你尝尝啊！哎，你又骗我！还更牛的呢！炸鸡橡皮！还有你爱吃花生哟！啊！又是橡皮，你哪来的钱？在爸爸的花盆里啊！挑战用话式沟通。麦麦，作业写的怎么样啦？自己看呗。力量1%，这么快就累啦？那咋办啊？你看着办呗。哦，懂了。奶茶来啦！在写啥作业呢？你猜猜看啊！这么小的书，居然还能翻？现在有精神了吗？
哇塞，电量99%，满血复活。那顺便把这边也写了吧。我真的会谢。当我把家里东西都换成奇葩蛋糕，弟弟给你准备的下午点心。这盆栽怎么吃啊？有没有想过它是个蛋糕？都怕远远吃不饱啊！给你来个大盘呢。生的怎么吃啊？可以这样冰镇着吃呀。姐姐你，哈哈，这是冰淇淋蛋糕啊！吃饱喝足，你以为这就完了？再吃个哈密瓜吧。好呀，姐姐帮你切开。就是蛋糕啊！我回来啦！100分，奖励什么？老规矩，抽签决定。哇，1斤大樱桃，耶！满意吗？不行，再抽一次。抽吧。哇，1盒巧克力，哇塞！哈哈，天意不可违呀！有本事你自己抽啊！抽就抽呗。切，这一根而已。是一根啊。当我用 cos 系美食忽悠生病的弟弟。弟弟吃蘑菇？不要不要，这个蘑菇可是甜的哦。哇，好吃！真蘑菇登场。哎，多吃点，赶路才跑得快哦。哎，我不要。没事，我还有别的。我选 cos 葡萄。啊！你吃葡萄吧，姐姐真好。怎么那么咸？交出来。好吧。啊？叫你写作业，你画蝴蝶啊？我就问你好看吗？好看有什么用？又不会动。呀？动了呀。怎么样？有本事让它飞呀！站住！小蝴蝶，飞吧！你说说你，画个国画这么费墨水的吗？没了。哎，这不是吗？茶水怎么变黑了？这水有问题。我刚刚喝过了呀。哎，够了够了够了，你说够了哦。又变回来了。你手心里，什么也没有啊。哎呀，你就不会把多余的墨水装回瓶子里吗？倒进去，叽叽噜噜噜。教教我呗。点加号，点红心。麦麦，你居然上锁了？没密码，打不开。2个锁在一起。你居然带萝卜糕！妈妈，你是橡皮擦啦？那这个走啦。哦。哎呦我的妈！认真写哦。到了。妈妈，快看姐姐在吃什么？我都看到了，还想？怎么没了？因为这是百变魔盒。那我要变个棒棒糖。变变变！啊，等我没变出来，得这么念咒语。麻利麻利。变出来啦！不对劲，我来看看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来变一个。麻利麻利。这还不是玩具？麦麦，你怎么写作业的时候玩玩具啊？这不是玩具，是文具。那这个记忆呢？这还不是玩具？这是圆珠笔。难道这个 UFO 也是笔？不是小笔刀。你这是要上天啊？对呀对呀，我就是想上天看看 UFO 真的存在吗？ Later， 来送你一个天文望远镜。哇，谢谢妈妈。不过这些通通不能带去学校，妈妈替你保管。好吧。麦麦，给你买了瓶新墨水。墨水我有啊。我这瓶好用。
啊，这是会消失的墨水。你换谁呢？真的消失啊？好玩吧？我也要玩。Later， 怎么没消失？妹妹，我好像拿错墨水瓶了。加卡布，啊，对不起，我自罚1笔。不要啊，这个洗不掉。哈哈，就是啦。嘿，我也要玩。哈哈，你要当了。哈哈。妈妈，小姨和妹妹马上就要来啦。啊，来了来了！欢迎小姨来我们家。接下来几天就交给你了。有人。妈妈，小姨不好了。啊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小姨你说话，小姨你说话，小姨你说话。刚买的，给你了。啊！谢谢姐，3小时交给我，你放心。不过你们家连个床都没人玩啊！怕你们太闹腾了摔下去。谁能告诉我眼前这人到底是谁？因为他有一本变小秘籍，他看了一眼，竟然真的变小了。啊！哎呦！我翻来覆去找不到原因啊！这下可好了，不用去上学喽。我先想办法，你快刷牙睡觉去。这么大的牙刷，你就装这个用吧。晚上睡觉时，怎么了？这个床太大，被子太重，我睡不了。那你就先在这睡吧。你竟然让我睡拖鞋里！这下可怎么办呢？你又在捡破烂啦？错，这不是破烂，是艺术。突然灵感大发，我要画画了。画好啦。有头没尾，你真的没画完？真的画完了，不信你看。花错。这是第2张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第3张，眨眼。怎么样？我是个天才。那我拿出这个，阁下如何解释啊？这啥呀？这是啊！事情是这样的，前阵子苏州疫情嘛，麦麦在家里过的生日。为了记录麦麦的每一个成长，于是我们带她来补拍生日照啦。自从上了幼儿园，这家伙就迷上了公主风，简单的做个造型，开始拍摄啦。话不多说，上成片。当妈妈买了一个自动贩卖机。妹妹，你又偷我饮料。口渴了吗？从今以后，扫码支付。呀，小就小有什么大？大的500，小300，你怎么不去抢？舍不得，别喝喽。哎，你什么态度？开玩笑嘛，一人作业换1瓶行不行？成交。喂，500块钱谁的哟？眼前这人为什么顶着我女儿的脸？因为她有一件奶茶服，我从来没见过。我以为自己眼花了，却看见她还跟什么人一起看电影。她今天都没出去过呀，我吓得撒腿就跑。晚上我出来上洗手间，却看见她一个人在自言自语。她怎么突然亮了呀？被你发现了，低头思故乡。个头，这盏声控台灯。那你怎么有一件奶茶服？这一看就是 AI 做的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原来你真是我的女儿呀！最近天气热，麦麦总是偷喝饮料，这样可不行。于是我买了几个异形杯子，打算整整它。饮料来啦！这是把家里灯泡拆了吧？加卡布，不喜欢啊？那换一个吧。这2个狗怎么喝啊？倒过来喝的更畅快。Later， 妈妈，我渴了，有水吗？当然有啦。就是这些杯子太奇葩了，我还是用这个最普通的吧。阿珍爱上了阿强。别动，这是倒霉蛋，谁摔破了谁倒霉。切，我就坐下去写作业，能有啥倒霉事？
妹妹，你还是小心一点吧。爸爸，快给我洗一下。我忙着呢，没空。这好办，我帮你。你小心一点。放心。哎呦我的妈！都叫你小心点，倒霉蛋要到9点才失效哦。哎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要是让妈妈发现这个才是真的倒霉呀。